Hello，各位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呢是周一早上5点半，然后因为我还有2个星期就要考模考了，所以现在开始呢，我就要开始每天备考了啦。但是其实我上个星期已经开始了，但是就我个人的习惯呢，就是呢，如果说我是盲目的去备考，就没有计划的，就我今天想读什么科就读什么科呢，我发现到效率其实不会比当我把一切都好好规划好来的高。所以呢，我今天星期一开始，就我开始这一个礼拜之前呢，在这个早晨，我将会制作一个备考计划的表，然后基本上这2个星期我就跟着这个计划来走，所以我就和你们分享一下我平时包括我高中我是怎么来制作这样的一个计划的。所以，我其实本身是会写在用手写，但是我这次想试一下用电脑，所以我用这个 Microsoft OneNote 来制作。去备考计划好。我其实这一次模考主要是考4科啦，个别是高等线性代数、微积分、物理和机械制图。我会以我最不掌握的开始来排。当然我是同时进行的，但是我在排这个表的时候，我会先从我最弱的那边开始，把所有重心从那边开始依次排下来。首先呢，第一个我最弱的就是高等线性代数，让我最痛苦了。这一个呢，我将会是花最多时间在里面，所以它主要是，让我看一下，我忘了那些章节的名称，请等一下。它主要是考4章，所以是线性空间。我先把那章的名字打出来，线性影射，那个影先给打出来，线性影射，然后就到特征值，最后到内积空间。这4章呢，我现在还有2个礼拜考模考。如果说按照平时来出的话，就是14除4，我留12给他吧，所以我每一章节至少需要3天。这也是合理的，我认为，因为一章3天呢，因为我是以什么办法来备考呢？我们有一本习题集，基本上里面有很多种题目，每一章我就像类似我上一次模考那样，我会把那一章节的每一题解到完。也非常幸运它是有解答的，所以会把它的所有题目算完。所以这3天呢，就是包括复习了，再加上把这一本书里面的这一章节每一题刷了完一遍，所以我必须在3天里面完成。同时呢，我还得再读另外一本书。因为我之前也有跟很多朋友们说过，线性代数是我最糟糕一章，因为我完全打不起兴趣，我完全不懂他在。不是不懂，不知道他在说什么，而是觉得没有应用。我不知道我学这些东西到底能帮到我什么，所以我真的记不起我的兴趣。而且甚至非常糟糕，是我学到的内积空间，我还不知道原来我所学的那些东西是可以在几何学里面的表示出一些直线啊，或者几何形状之类的东西。我就不明白了，因为其实我在清华之前呢，我有一个数学非常非常神的来自马来西亚的朋友，他也介绍了我一本欧美的线性代数的课本。当初我在读那本书的时候，却和我现在在读的线性代数差别是很大的。在读那本书，我觉得我学的东西是有运用的，我就不明白为什么差别会那么大。在这边，甚至有很多东西有一模一样我已经会了的知识，在这本书里面我是完全不会的，我根本是读不懂。但是当我想起，怎么这个公式的形式那么像我在之前那一本课本读到的东西？然后我就翻回去我的笔记，就发现，我10分钟我就明白了。就明明一个几何学的东西，它就是不要用几何，它就是要用代数来讲。我就不明白，难道这个才叫做线性代数吗？然后我就想起，好像在不是高等线性代数的班级，他们用课本名字叫线性代数与几何。我想，难道会不会在那一本书呢，才会把几何学的概念融入进来呢？所以我就去了书局翻阅了一下那本书，就是这个，然后我才发现
这一本的内容完完全全几乎是连章节的分次都和我之前读那本欧美的课本一模一样。然后我去翻了它里面东西，才发现到这个才是我要学的线性代数，因为我们所学的那些特征值、线性影射，全部它都会把几何学融入进来。那么读到这种东西，我才觉得有运用，我才能激发起我对线性代数的兴趣。所以呢，我这备考计划每一章节这3天里面呢，包括了我会把这本书里面的那一章节读完一遍，然后再包括刷题，这是必须在3天里面完成这一项任务，所以确实有点赶。那么当然读会是非常快，因为那些知识呢，那什么线性影射那些之类的运算，我是已经会了，因为在这本书已经把我逼死了。那么我就想要在快速读的过程中，能不能吸取到那些应用，那些这本书里面没有的知识，我是非常快速的读过。当有那些的时候，我就把它加进我的笔记里面。然后所以这些一切每一章节都必须在3天里面完成。好，所以是很赶。所以因为我也不是这一科罢了，我还有其他3科，所以第二个比较不稳，比较需要注重的就是物理。那么物理呢，这次考的章节确实有点多了，但是它有分重要跟次要，所以我先把重要的排下来，次要的基本上如果备考不到，我就以我高中知识进去考了。所以最重要的首先是波的干涉，然后振动、相对论、流体力学不能放最后吧，记好。同学挂和我的重复，然后最后才到流体力学。好。那么呢，因为它有分重要和次要章节，所以我就不能直接拿14天来出它了。所以后面这几个次要的我全部放1天。那么这1天呢，就是直接去刷题就对了，把我课本后面的那些总复习题呢全部刷一遍，就直接去刷了，而且概念也没太多新的。所以相对论呢，剩下的我总共有14天，14天扣除这3天呢，我就有11天，所以分别出章，我个别可以有每一章节有3天。那么其实物理呢并没那么怕，因为我是在2个星期后的周末才考，所以我考完了线性代数和微积分之后，我还有3天的时间来让我准备物理，所以那3天我会来一个 overall 复习。那么在这之前呢，我纯粹就是刷题就对了。那么物理完了，所以接下来就到我的微积分啦。那么微积分是我那么多科里面觉得比较能放松的一科，所以我也基本上没什么复习，就是直接刷题。那么我也在书局买了一本都是历届的考题了，隔1天1份历届考题就行了。就我直接去做模拟题的，也不需要像线性代数和物理那么样需要一张一张的习题做的才来做 overall 的习题。那么微积分之后呢，就到机械制图啦。那机械制图也很难说复习，最主要是让自己多画那些图，画的熟悉就行了。所以我重新去书局买了一本新的作业簿，那么就纯粹是当天想画哪一题就画哪一题，因为机械制图也很难说哪一章节要复习，就只要你的概念够稳，你就能够做到。也是我那么多科里面唯一一科最感兴趣、觉得最舒服的题，做它的题目做的最舒服的章节。所以呢，我1天2面吧，1天2面就行了。好了，所以这个就是我安排好的计划，就只要我完成了，我就在它上面那边画一个勾。我记得有这个工作有勾对 ，perfect。所以好，这2个也就不需要，只要我做到了之后，我就在它这边画一个勾。那么要这样来完成我的备考计划了。所以，那么我会比较强烈各位粉丝们这样，首先就是你必须得知道这一科你会要以什么方式来备考。比如说线性代数，我就会以刷这一本书里面的题，因为它题确实真的很多，那一章节的题，我就会以刷这一本书里面的题做备考。必须得找到一个方式，这一个很重要。那么物理呢，我也找到了，就是我会刷课本后面的总复习题，40多题，每一章节我都刷到完，所以以那样方式来备考。微积分呢，
课后习题，我发现是刷了没什么太大意义，因为确实有点难了，太变态了。那么我就找到了一个方式，就是我去买这一本书，我就是以直接去刷历届考题来做备考了。因为微积分的掌握其实也挺不错的，我掌握的，所以我认为自己能够直接解题，所以这个是我对微积分备考。那么机械制图呢，也说了我的备考方法。所以第一个，首先必须得知道你这一科以什么方式来备考，以刷题呢，还是以复习呢？如果说你觉得稳的话，我能直接刷题，那就可以跳过复习那一个步骤，就可以直接规划我每一天要刷多少。那么这是我个人的意见。所以找到了你的方法之后，那么我会比较建议说，你像我这样，在正式开始备考之前呢，先做好一个计划，像这样做好了这个计划之后，每一天以这个计划做你的奋斗目标来完成，完成了这一天该完成的东西就可以休息了，这样才比较正确。因为如果盲盲目目没有目标没有计划的去奋斗呢，你会发现到你的效率真的是很低的，因为这是我高中总结回来的经验。所以我就这期就是主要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到底是怎么来制作我的备考跟怎么来开始备考的啦。那么其实我已经录制好了我备考生的一天study for final 的一期影片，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没时间剪辑，你们也看到我备考计划到底多慢。但是我会尝试吧，如果来得及的话呢，我将会在周五上传。所以谢谢大家，我们下一期见。